边唱边跳，艺人胡瓜和女儿小珍16年来首次合体代言，两人挑战抖音唱跳风，除了培养默契，父女俩平常更是猛抓空档准备，就是为了第一次合体接代言能有好表现。而这也是胡瓜暌违20年再录新歌。没大没小，把悲伤放掉，这样的世界会很热闹。曾经出过6张专辑，胡瓜在早期的音乐 MV 中也曾大秀舞技，如今宝刀未老和女儿同台代言，让粉丝们非常耳目一新。